插着电，触摸板没反应。行，我先让师傅检测一下，好吧？好。今天维修这台 A2338 M2 芯片13寸 MacBook Pro， 故障现象：插充电器黑屏，按开机键完全没有反应，没有苹果 logo， 风扇不转，屏幕一点亮光都没有。很多朋友遇到笔记本不开机，第一反应就是主板彻底报废。其实 M2 机型很多不开机，并不是 CPU 损坏，大多是供电、充电芯片、电池保护的问题。技速修这边每天都会接到大量同款故障，今天完整记录整个维修全过程。先提醒大家，没有工具不要自己拆机。M1 主板非常脆弱，乱拆容易扩大故障。不开机 Mac 先不要直接送修，在家先做几步简单排查。第一，确认充电器和充电线。A2338 对电源要求很高，劣质第三方充电器电压不稳，很容易造成不开机。换原装适配器，换墙上插座，不要用拓展物。电脑入 USB 口充电，插上电源，最少充电15到20分钟，再尝试开机。第二，拔掉所有外接设备，U 盘、拓展物、显示器全部拔掉，长按开机键10秒钟，强制断电，静置1分钟再按开机键。M 系列芯片没有传统 SMC 重置，长按电源就是强制复位。第三，观察充电口，看看里面有没有灰尘、毛絮，有没有进水痕迹。如果机器之前摔过洒过水，就不要再反复通电试机，反复插电通电很容易造成主板2次短路，把小故障修成大问题。做完这几步依旧黑屏无反应，基本就是硬件故障需要拆开检测。北京技速修，苹果电脑专修服务，实体店维修、现场维修立等可取。机器断电，放到防静电维修垫上面。五角螺丝刀，拧下底部一共6颗底壳螺丝。维修 M1 笔记本，拆机第一件事，优先断开电池排线。M2 主板带电操作，很容易瞬间烧坏芯片。先把电池的压片螺丝拧下来，扣开电池排线，彻底断开主板供电。电池断开之后，再接上外接电源，开始测量主板电压。接上可调电源，看整机待机电流。技速修做芯片级维修，可以局部修复电路，保住原来主板，数据也可以保留下来。把主板拿出来做恒温加热，风枪控制温度，小心拆下损坏芯片。M1 主板板层薄，温度控制非常关键，温度过高很容易吹掉周边小元件。清理焊盘，把旧焊锡处理平整，不能有连锡、虚焊。装入全新同型号芯片，对位焊接。焊接完成之后，万用表再次打一遍对地阻值，确认没有短路。确认不存在短路，再接可调电源看电流变化。待机电流恢复正常，主板已经有升压输出，20伏电压出来了。维修到这里，先不要着急装机，我们先不装外壳，直接接电测试开机。先把电池排线接回，装好电池压片。检查内部所有排线、屏幕排线、触摸板排线，确认全部扣紧到位。扣上底壳，拧回螺丝，长短螺丝归位，插上充电器，按下开机键。屏幕亮起，苹果 logo 正常出现，成功进入 macOS 系统。进到系统，我们做全套功能测试，测试充电、电池识别、键盘、触摸板、声音、接口全部测一遍，确认所有功能全部正常，没有遗留故障。这台 A2338 不开机故障，芯片维修完成，机器数据全部保留。总结一下 A2338 不开机的常见几种原因。第一种，电池保护板锁死。第二种，
CD3217充电芯片损坏。第3种，待机供电回路元件损坏。第4种，进水腐蚀主板线路。第5种，衰落造成主板虚焊。提醒各位 M2 笔记本，一旦不开机，不要反复频繁通电尝试，越反复通电，小故障越容易扩大，甚至伤到 M2 的 CPU。遇到故障，优先找可以芯片级维修的地方。北京技速修专业 Mark 维修，北京实体店现场维修。苹果电脑进水不开机，苹果笔记本屏幕碎裂更换，硬盘升级维修服务，就找技速修。如果你的 MacBook Pro A2338 也遇到黑屏不开机、不充电，可以参考这个案例，先做简单自查，解决不了再送我们技速修，专注苹果笔记本芯片级维修。